大家好，我是大鱼。这周三特斯拉就要发财报了，这件事非常受到投资市场的关注。特斯拉的战略在做出一个调整，它在用降低利率的方法来保住甚至是扩大市场的占有率，而这次财报的数据就将会检验特斯拉这种战略调整的效果。所以投资者们很想看到特斯拉牺牲利润率之后是不是能够达到预期的扩大市场份额的效果。这种重大策略调整的结果将对特斯拉的股价甚至是未来的发展都产生重大的影响。而且按照特斯拉的权重，它的股价走势对电动汽车板块甚至说对于科技板块都会产生很大的影响。那么短期我们关注特斯拉的财报，中长期还是要更多的了解特斯拉的成长性。刚好今天看到郝伯特西姆对于马特史密斯的一次访谈，标题就是特斯拉的近期和长期的商业模式，内容主要是围绕着特斯拉的优势、发展趋势还有面临的风险等重要的分析。他们谈到的不仅限于特斯拉的汽车业务，而是涉及到能源、机器人等多个业务领域。访谈视频的信息量很大，将近1个小时，我把重点内容提取出来了，给大家来做一个讲解。关注特斯拉公司发展的朋友不要错过今天重要的内容。 OK, let's go。 先来简单介绍一下这两个人。郝伯特西姆是一名金融分析师，他长期的关注于特斯拉以及其他的电动汽车公司。他在油管频道有超过5万的粉丝，他经常能请到行业内的大 V 来分享有关特斯拉的新闻、分析还有评论。他的频道链接我放在了下面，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观看他的视频，内容上很丰富，但就是每期的视频的时间都比较长。接受郝伯特西姆访问的是马特史密斯，他是美国哈特弗格森金融的创始人兼 CEO。 他曾经和布拉德福特弗格森共同撰写了一份长达18页的特斯拉的评估报告，内容详实客观，很受投资界的重视。史密斯是一名特斯拉的长期投资者，在视频当中他把对特斯拉的投资观点全面进行了分享。他认为特斯拉是一家具有增长潜力的公司，但是投资者也应该注意到存在的一些风险。我省去了双方问答的细节，提取出了史密斯以下4个方面的观点。第一是特斯拉的真正的优势，第二是特斯拉的增长引擎，第三是潜力最大的2个项目，第四是特斯拉面对的最大风险。第一部分咱们先说特斯拉的真正优势。史密斯认为特斯拉被低估的最重要的一点是他们所具有的文化。他曾经在底特律工作过一段时间，他和汽车行业的很多人包括供应商、从业者都有过深入的交谈，所以他熟悉汽车行业内的那种特定的文化。而特斯拉的思考方式以及马斯克所追求的创新的速度与汽车行业其他公司的运作方式形成了鲜明的对比。特斯拉已经创办了15年左右，业务领域已经涉及到了人工智能、能源存储等，但是有些人仍然固执地认为特斯拉只是一家汽车公司。史密斯就认为人工智能是一个不可逆转的巨大的趋势，这将推动特斯拉的增长。能源和可持续发展是另一个巨大的趋势，而特斯拉恰好处于这2个巨大趋势的黄金时期，而且能够充分地利用好这2个巨大的趋势。因此史密斯认为特斯拉这种提前布局的前瞻性是一种区别于传统车企的特有的文化，这也是特斯拉最重要的一项优势。他认为特斯拉拥有独特的企业文化，鼓励创新和冒险。史密斯也说到了自己是如何发现的特斯拉，并且成为特斯拉的长期投资者。2017年左右，他开始花很多的时间对特斯拉的财务报告进行深入的研究。史密斯认识到特斯拉在汽车制造效率方面是如何的超越丰田，而在自动驾驶领域将面对巨大的机会。在2019年，当特斯拉证明自身的增长能力的时候，史密斯就积极的投资了特斯拉。现在回头来看，他幸运的在正确的时间买入了特斯拉股票。而当时让他做出投资决定的就是特斯拉展现出来的独特的企业文化和业务发展的多元化。下面我给大家带来更多的分析，如果你喜欢这期影片的分享，希望能为这个影片点个赞，这是对我最大的鼓励和支持。第二部分，史密斯聊到了特斯拉的增长引擎。他认为特斯拉在能源存储和分布式能源方面具有优势，能源业务板块正在快速的增长，预计到了2030年将会达到100亿美元的收入。史密斯有在发电厂工作的经历，所以他了解如何管理发电厂的运营。也就是因为这段工作经历，让他认识到了特斯拉即将引领彻底的能源革命。2017年前后，特斯拉开始侧重于分布式能源的发展，这与史密斯对能源行业未来长期发展方向的看法非常的契合。
马斯克在2014年第4季度财报电话会议上说到，特斯拉能源方面的目标是成为一个巨大的全球分布式的公共事业公司。也正是这句话触动了史密斯，让他意识到能源业务是特斯拉多元化业务当中重要的部分，也是重要的增长引擎。但在那个时候，很多人并没有真正思考过这一点，他们可能会认为，谁会在乎能源业务呢？对特斯拉来说，能源业务也赚不到什么钱。但是对于史密斯来说，能源业务正是战略和长远思考真正契合的地方。于是他开始努力地把特斯拉这个发展板块拼凑出来，并且进行了一些数据方面的汇总和评估。这也就是我之前提到过的，他和布拉德·福特·弗格森共同撰写的那份长达18页的特斯拉的评估报告。他们进行了大量的预测和财务分析，详细客观，写得很棒。我在下面放了这个报告的链接，有兴趣研究的朋友可以来看一下。报告虽然发表了有一段时间了，但是对我们全面了解特斯拉能源方面的业务还是有很大帮助的。第3个部分，史密斯谈了他认为特斯拉潜力最大的2个业务。他认为全自动驾驶和机器人这2项业务的潜力巨大，是特斯拉长期增长的驱动力。FSD 虽然仍然在开发当中，但是有潜力彻底的改变交通运输行业。而机器人的发展前景广泛，可以用于自动化制造和其他的行业。在对特斯拉进行估值的时候，史密斯重点考虑的就是对于 FSD 的接受率。他认为这是计算公式当中非常重要的一部分。他观察到许多华尔街的分析师在 FSD 方面做的工作不足，因为从汽车的收入当中拆分出 FSD 的收入需要做很多额外的分析工作。因为大约1半不到的 FSD 收入实际上是递延的，所以需要做一些合理的估算，并且随着时间的推移来追踪和修正。只有这样才能把这部分的收入准确地剥离出来，才能够估算未来接受率的增长可能对未来利润率和股票价值产生怎样的影响。我对史密斯在 FSD 方面的计算模型很感兴趣，我会继续搜集这方面的信息，找到之后会及时地分享给大家。史密斯和他的分析团队认为，即使没有解决 Robotaxi 的问题，全自动驾驶的接受率也会保持增加。因为史密斯在日常的生活当中使用 FSD 的频率越来越高，他能够感受到每个月或者是每2个月 FSD 都会变得更好。对于何时能够真正的实现全自动驾驶，史密斯认为18个月是一个比较理智的预期时间。他认为Dojo的计算方法在优化，计算能力在提升，车队的规模也在扩大，所有这些事情都在协调推进。FSD 会有一个突飞猛进的进步，会让车主的干预以非常高的速率减少，然后最终完成车辆控制权的切换。史密斯也给出了一个大概的估计，他认为随着大家对 FSD 的接受度提高，长期来看 FSD 业务带来的利润可能会占到特斯拉整体业务的 20% 左右。当然，特斯拉所有的业务板块也不是齐头并进的，各个板块所占比例也会是一个动态变化。第4个部分，特斯拉面对的最大挑战。史密斯认为，特斯拉的汽车价格和传统汽车相比，优势还不明显，这阻碍了电动汽车更快速的普及。特斯拉需要采取措施，提高人们对特斯拉汽车的认知度，以增加大家的需求。重要的方法之一就是广告。史密斯是广告的坚定拥护者，他认为特斯拉应该从今天开始就立刻做广告。原因在于他认为直到今天还有很多人对于电动汽车有错误的看法，比如说担心续航里程不够，或者说特斯拉的车会爆炸。实际上特斯拉是目前公路上最安全的汽车。特斯拉的目标是每年的销量有 50% 的增长，那就意味着需要拓展以前没有触及到的不同的客户群体，他们可能会不了解特斯拉这家公司，甚至说对特斯拉有误解。广告的作用就是消除误解，让更多的人对特斯拉有更深入的了解。他还提到，马斯克最近确实在 X 平台上给特斯拉做了很多免费的广告宣传，但是这样的触及范围还远远的不够。史密斯认为，削减成本、降低价格一直是特斯拉唯一的策略，应该尝试一些不同的方法来推进公司加速可持续能源转型的使命。他也同时补充说，他支持特斯拉打广告，但是并不同意优先考虑广告而不是降价的观点。他认为降低价格应该是一个首要的任务，直到电动车的价格与传统汽车的价格持平，当然最好是性价比更高，因为价格才是购买汽车的主要因素。史密斯还谈到，特斯拉的发展特别受到电池的限制，尤其是4680电池，这是他明年最担心的一件事。
他的另外一个担忧是宏观经济的状况，他认为全球经济的衰退可能会导致消费者的支出减少，从而影响特斯拉的销量。那么您对以上这些分析有什么看法呢？欢迎您在评论区发表自己的见解。好，今天内容这么多，如果您希望对电动汽车有更多的了解，请点赞订阅，感谢您的观看，我是大鱼，关注我，获得更多更新的新能源汽车资讯。